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南无大慈大悲卢台长。谢谢。想请问一下我的先生，他是1957年生的，他属鸡。请问一下他的身体状况。57年属鸡的是吧？是的。这一段非常不好。对，没错。我告诉你，他现在的气管还有肺部这一条线都非常糟糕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会咳嗽，经常发炎。对。还有他的心脏怎么样？看一看啊。谢谢。他的心脏血液走到这里就很慢，走不过去。对。而且这个地方我看看有一个异物，好像血管搭住一样，可能他做过手术搭桥，就是这个地方啊。应该有一个东西异物，就是一个这么短的东西。如果不是搭桥的话，就是他血管壁有这个地方是堵塞的，所以他经常手会发麻。对，没错。那请问他要做手术吗？是不是医生叫他搭桥啊？医生还没有讲，还没有去看医生啊。我看一看啊。礼拜3去看医生，25号。那你叫他特别当心，叫医生检查是靠右面的这一部分，靠右面的。是的。明白了吗？靠右面这个就是这个心脏在这里，这个地方血液走不通。右边。可能医生会叫他搭桥的。所谓搭桥是什么？是专门。搭桥就是这个血管呐，血管灌下来了，这个一定就是血管跟那个下面一个血管粘连啊。你要把它撑上去，撑住就可以像水管一样，可以走动，自由走动。否则粘在一起的话，就血流不过去。明白吗？明白，谢谢。没有关系的，他的问题还不是太严重。他最严重的就是他喜欢发闷脾气。对，没错。他喜欢发脾气。明白了吗？他会生气，对。他跟你说他发脾气了，他发不出来。你知道他是为什么发不出来吗？他怕我生气。对了，他不是怕你生气，生气拿掉，他怕你。怕我。我有那么凶吗？好吧。好。请问一下，我要怎么做他的功课啊？请他做功课。你给他每天最好念21遍心经。是的。好吧。好的。然后你给他多念点往生咒。是的。好吧，你再叫他不要吃荤的，就是不要吃活的。是的。好吗？他平常都以素为主。叫他坚持茹素。坚持是的，好吗？谢谢。还有叫他念小房子。小房子你帮他念就好了，好吗？请问怎么练法？你待会儿到门口去问他们那个功课义工，他们都会教你的，好吗？你要叫他念礼佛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你先生呢现在不在这里是吧？不在。不在这里，我讲给你听，好吧？是的。你就讲给大家听听就可以了。好的。因为你先生呢跟你好的时候呢，我看见这个图腾呢，他过去呢还会有一个女的跟他关系特别好，但是在你的加持下，这个女的就跑掉了，对不对呀？对，谢谢。这个就不要谢了。讲得很对。讲得很对，我告诉你，看得可准了。谢谢。所以台长为什么在全世界跑？我为什么要来告诉台湾民众啊？我就希望大家都能够念经，大家都好了，什么都想得开了，心情开朗，好好学佛，多开心啊！所以活在人间已经很短了，很苦了，为什么不努力一下，让自己活得开心一点呢？对，答对了。你就很开心，赶走了嘛就好了嘛，对嘛，对不对啦？对。狼来了，把狼赶走了嘛好了，对嘛。再请问台长一个小问题，就是我1949年属牛，这个最近半年这个左边的脚都麻的。看看啊。谢谢。1949牛。我想问你茹素了没有啊？我没有完全。我跟你讲啊，是的，你现在身上有一个小孩子啊，是你掉过的孩子啊，是的，看见吗？我告诉你，掉是一个女儿。是的，谢谢。
我讲给你听，现在这个孩子，这个女儿一直在你身上搞你，所以你现在这边你要特别当心，而且你要当心，每一天睡觉的时候他就来搞你，所以你睡觉的时候手会发麻。答对了。我的妈呀！他把我当学生，他是老师啊。不是，对不起，不是。他答对了，100分怎么不讲啊？好，跟你开玩笑的，没关系的。台长很随和的，所以你看大家这么喜欢台长的。对，大家都好喜欢。你弘法就是要这么弘的嘛，你要把弘到用妙法让谁都接受，多好啊，对不对呀？答对了。台长不摆架子。答对了，现在继续问吧。请问台长，我怎么做功课啊？我这个腿。你呀，你现在这样，第一晚上要泡脚，第二我不知道台湾有没有买一种药是丹参啊，丹参啊，中药丹参。是的。啊，你去中药房去看看有没有丹参。我可以告诉你们，观世音菩萨告诉台长的，丹参片是天上的仙丹，治很多很多病是最好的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保护心脏、活血化瘀的，所以丹参是最好的。你一定要叫你自己要吃，好不好？是的，谢谢。那怎么吃呢？煮水吗？嘴巴张开。放进去就可以了。对了，他说，我说嘴巴张开，他说放进去就可以了。你当然了，你嘴巴张开之后，它是这样的，它是药丸。哦，药丸。做成了中成药。然后你大概每天吃3颗。没事的，你放心了。我告诉你，一边念经，一边把孩子超度走，一边吃点丹参丸，很快就好。谢谢。好。台长，我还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我的母亲她是亡人，叫什么名字啊？董邢秀英，董是董事长的董，邢是形状的形，但是右边是一个耳朵，秀是秀丽的秀，英是英雄。形状的形是吧？形状的形要改，右边是耳朵。哦，知道了。董邢秀英，英雄的英。那你董就不要讲了，因为董是父姓。丈夫的姓，实际上他的名字就叫邢秀英。看见了，哇，今天不错嘛。我告诉你呀，我先讲给你听，好吧？好。你的脸跟你妈妈长得像得不得了。不得了，对，大家都这么讲。我跟你讲啊，恭喜你了，你妈妈在天上。谢谢。你妈妈人非常好，谢谢，而且不在欲界天，在色界天。谢谢观世音菩萨，谢谢台长。他说他来看过你们，你们做梦应该做到的。有，谢谢。好好的学，所以人不会死的。我可以告诉你，要给人间留德，而不要留钱给孩子，要留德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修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了。谢谢观世音菩萨，谢谢观世音卢台长，谢谢。谢谢。哎呀，很开心啊，法喜充满呐。